大家好，我是恩琪。那今天呢，要来带大家探索我们的学校——台北大学。那就开始吧。好，那现在呢，我来介绍我们的学校。那这个是可以说是我们学校最标志性的一个建筑物，一个石头。对，然后就是一个石头。然后呢，这个石头呢，每当这个毕业季，就会有很多人在上面拍照，会有很多人爬到那个石头上面去拍照。对。后来发现这个旁边有一个雪人呐、啊，这个现在虽然是十二月嘛，但是超热。这个雪人先生，你不会热吗？看来是这个热到说不出话来了。好啦，那就是我们的招牌之一。然后你看这个毕业生在那边拍照，对，然后他等一下应该会来北大使拍照。接下来介绍的这个是学校的法学院。然后那时候我高中来参观北大，然后一进门觉得这个法学院超猛，它一个系就盖一栋这样的法学院，就是外观跟法院一样。然后进来的时候我是蛮震撼的，这个是法学院，相比这个商学院，你就可以知道这个差异，没有比较，这个没有伤害啊。好，那这是我们的图书馆。那这图书馆呢，这个我一开始进来也觉得哇，这个图书馆那么气派啊。然后也是很有设计感的一个图书馆，跟别的学校有点不太一样，对，就外观来讲啦，但是里面呢，就是一般的图书馆，虽说它就是一般图书馆，但是其实它来这边读书是很不错的一个环境。那我不知道里面可不可以进去拍耶，这个我去一下门口看一下。它虽然没有明讲，但是感觉不太行，感觉不太好，那还是带大家参观它的二楼好了。这二楼呢，其实我很少来，但是为了让这个观众看一下，还是来了一下。然后这边其实也是不错哎，对，后来发现这边其实也不错。然后这个超像是那种百货公司的，有没有？这个百货公司的通道就会设计成这样子。对，那带大家走一圈吧。那一栋呢，就是公共事务学院。是吧？哦，社会科学院啊，靠，到底是学生啊。然后平常上经济学就是在这个地方上。好，那前面那一栋呢？这栋就是我们大一的这个宿舍。对，这一栋是哪一栋啊？它名字叫什么？完了，大一住过就忘记了，应该是晨曦吧？对啦，晨曦楼啦。对，然后这个晨曦楼呢，一开始原本取名是要叫这个世在哈楼，但是那个校方觉得这个名字还太蠢了，所以就改名为晨曦楼了。对，那前面这个呢就是星湖，那时候呢据说这个别人生的时候就会把人丢进这个星湖里面去喂鱼，不知道这个传说是真的还是假的，反正我是没有丢过啦，可能我是这个边缘人的关系。好啦，那大家绕一圈，那我们走下楼梯吧。好，这个星湖近看呢，其实就是长这个样子。对，就是一个湖。对，没错，这样。那什么？怎么突然之间就那个倾泻而出啦？然后这个北大呢，附近也很多这个鸭跟这个不知名的鸟。这应该也是鸭吧，所以我觉得其实北大呢附近可以开很多这个鸭肉店，对，他们就可以来这边，来星湖这边哦，这个抓几只鸭回去炖煮。对，没错，这是一个创业的好题目啊，分享给各位。好，那这个就是我们北大著名的景点，这个什么呢的溜滑梯。然后那时候还想，北大为什么会有溜滑梯？对，然后上面呢，其实带大家逛一下好了。然后我们走上去，上面其实蛮漂亮的。对，晚上的时候就是有很多这个情侣会约会的地方。走上去吧。好，那这边据说呢，这个昨天晚上有流星雨啊。对，据说昨天晚上这个天空有流星雨，然后这晚上呢其实就很暗，就很适合看这个星星或是流星。
但反正我是没有参加到啦，因为我没有女友啊。那对，他就长这样。然后这也是我大一的时候来最多的地方，因为晚上就可以在上面跟就是喝酒玩牌嘛，真正的晚上真的很不错。对，然后长这样，然后这个是厕所，不重要哦，就长这样。然后这个天空呢，对，都晚上这边很暗，这个天空就可以看到星星什么的，是一个很浪漫的地方呢。好，那最后呢，带大家来到这个我昨天敲木头的地方。然后这地方呢，我想介绍的原因就是因为这边很少人知道，对，所以有点像是个秘密基地的感觉。对，然后来带大家看一下我昨天在什么地方敲木头。那白天走北大呢，其实说实在是很舒服，对，只是今天稍微热了一点，那么热我还穿外套这样。那逛完一圈，各位你们觉得北大有点像公园呢？对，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北大在网络上戏称为的北大公园，就是原因。好，那我们马上过去吧。那对，就讲这样子。然后这是算是那个好像是某一个不知道怀德居啦，跟北大合作做了一个这个可以做木头的地方。然后好像是全台就是很反正会有这个做木的地方是一个很少见的事情。那我选这个课呢叫绿设计与木作艺术，对，应该没有念错。然后反正呢就是做木头的地方，然后很特别啊，就是很酷的一个通识课。然后如果你是北大的学生，不妨可以来选一下，真的很不错。好，那我们马上来偷窥里面。拿，来，关门啦。好啦，不管怎样，那我们来偷窥一下。还是窗好脏啊。好，那找一个没什么人的地方来做一下结尾好了。然后因为我本人呢算是一个相对闷骚的人，然后不太习惯在外面拍影片，对，然后会觉得很尴尬，就是全世界人然后只有你拿着手机在外面拍，在外面录啊，但是这个体验呢是还蛮不错的，还蛮不错。因为我平常是商院的学生，然后绝大部分的课呢都是在商院上，但是借有这个机会你会觉得其实学校还有很多可以走走以及看看的地方，那我觉得很酷。然后希望呢大家喜欢这种轻松闲聊记录生活的影片，希望大家看很开心。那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吧，拜拜。